的天灯节在台湾的元宵的节庆是一个很重要的活动，那象征着就是大家一起聚在一起祈福，然后祈求平安，还有全家人的幸福。 So I wish for health and happiness for all of us.